北韩官媒公布这张金正恩父女4月30日视察北韩版神盾级驱逐舰崔贤号的武器测试，并下令加快为海军舰艇配备核武。但外界焦点忍不住都放在他的宝贝女儿身上，因为年仅12岁的金主爱已经快跟老爸一样高了。初めて公開されたのは3年前。金総書記と手をつないで歩く姿でした。22年と比べてみると、頭の高さが並ぶほどに成長。さらに先週公開された写真と比べると、表情も大人びたように見えます。2022年站在金正恩身边还显得娇小，2023年明显长高，穿着打扮更成熟。去年公开亮相时身穿长版皮衣，看来更自信大方。据南韩政府分析，金正恩身高约170公分，目测金主爱现在也接近这个身高。 처음에는 애 같은 모습으로 나왔는데 바로 성인 여성처럼 단장을 하고 김정은을 따라다니기 시작하는데요. 从今年1月初两人视察海岸观光计划就能发现，金主爱完全是窈窕少女模样。北韩第一千金3年内暴风抽高，不但身高要追上爸爸，眉眼也脱离稚气，长相和妈妈李学主越来越像。金正恩国務委員長に準じる姿を見せていて、周りの幹部たちも大変大切に扱っている。放眼全北韩，恐怕也只有金主爱敢跟金正恩撒娇。只要有爱女在旁，金正恩的笑容也似乎特别和蔼，父女情深溢于言表。从女童变少女，专家分析，有乃父之风的金主爱不止个子变高，气场架势和尊荣待遇也同步升级。3立新闻 K 韩报道。